这方面的功夫是蛮好的，就是在里面有一些学生都在里面，他就是说会有很多学员哈、哦、来我们浙大来上课。那但是浙大我们除了办一些课程之外，其实我们很重要就是我们还多办一些活动啊、哦。那活动当然是以一些社区文化艺术方面为主，那这个是政府来支持办浙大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说希望浙大提供的课程能够有增加一些公共性跟社区参与方面的。那所以我们浙大也，因为浙大在这边也其实成立三年来大概在朝这个方向在努力，就是说我们会尽量来办一些比较优质的活动，然后参加优质的活动，然后比较知识性的哈。那大家讲来都讲了，反正不管谁讲我讲啊，其实有时候都是啊，都老些人啊，爱人会嘴嘴啊呢。那大概浙大办的活动哈，比较不应该是朝那个方向，我们希望有些知识性，然后这些有些累积，啊，这些是优质啦。嗯，我等你新娘，我等你说我们新娘啦，哈，等我的新娘家来参观嘛，才会才会找找单啊，哈。我大概知道说啊，台南县或新竹地区的这边的一些，尤其是文化跟社区方面的生态活动，我觉得绝对是非常的欠缺啦。啊，所以我有机会来这个承办这个新竹科大，我们尽量是要能够在这方面能够多有些弥补。那所以从开始到现在，包括这次的导览活动跟下个礼拜天的研讨会，其实大概就是我们做这样的一个努力的方向的一个起点哈、啊，这样子啊，做个简单的说明。那提到毕业晚上哈，我想我还是要等啊、在这个张先生老师演讲之前哈、啊，我还是请那个我们整个这一次课程的整个课程的策划哈、啊，那个蔡佩如老师哈、啊，大概在简单的用非常短的时间，我希望他不要用太长的时间，把我们的整两天的整个课程哈、啊，再做一个简单的摘要的说明，以及有一些可能要注意的事情，再跟他做一点简短的报告。好，我们就请那个蔡老师。这个是主要的三堂课，我们两天都有举手先查，大家待会的时间大家就比较弹性一点哈。刚才真的脑压力好大，好要开始计时，不能讲太久。各位学大家早上好。好。非常欢迎各位来参加我们新竹科技大学，就是主办的那个研习营哦。那我简单说一下哦，告诉大家我们为什么要办这样子的一场活动哦。那其实有一句话哦，叫做"身为故乡人，应知故乡事"啊。那这新竹科技大学哦，作为新竹的一份子哦，我们认为呢，这个作为新竹的一份子，不只要知道故乡事，更重要的呢，就是要以行动。哦，去参与。所以呢，当我们知道说啦，从去年我们就知道说呢，今年呢的三月呢，即将要举办这个宗教文化节以后呢，那我们就积极的呢，用行动呢，不断的来讲说，我们怎样用行动呢来共襄盛举，参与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那讲来讲去哦，其实我们就在讲啊，我们都不是那个顶桃，我们不会染那个标头旗啦，然后我们也不是党籍啊，不会投党籍这样子啊，所以都没有办法用这样子的一个民主的议政啊、政投的方式呢，参与这样子的一个宗教盛会。那最后呢，我们就回到我们的老本行，就是呢办学。我们希望说呢，透过呢研讨会，透过呢解说员研习营的方式哦，可以呢把这样子的一个，除了在我们想象中可能呢，除了热闹以外。除了鞭炮血以外呢，什么都不留下的一个宗教盛会哦，我们可以把它的精神呢给萃取出来。然后呢，透过呢，比如说透过这样今天的这个活动，最主要的呢是希望说呢，我们透过以庙为一个切入点哦，因为呢宗教的活动呢，就我们来看呢，其实宗教的活动呢，它不只是宗教而已，它背后代表的是一个地方的一个文化，什么包括经济的，包括艺术的，包括历史的。所以呢，我们才希望说呢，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活动哦，能够让各位呢，了解呢新营的历史文化。那我觉得啦，我自己觉得办这样的一个活动很荣幸。那我相信呢，各位呢应该会觉得很不错。为什么哦？我必须要强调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活动呢，虽然不是空前绝后哦，但是呢，我想应该是很稀少跟罕见的。因为呢，很少会有一个活动呢，是以新营哦为一个那个主要的一个主轴呢，做发挥而展开的。好，那这样的活动呢，到底是我觉得其实我们这一次这样的两天的活动哦，请到了导师哦，其实都是一时之选哦，不管是建筑，不管是历史啊，不管是信仰宗教的。那活动呢，总共有两天。那反正我们今天哦，下午呢还有一场那个学员的一个互动跟交流。那我们会慢慢的呢，再跟各位来谈一下说呢，你们呢所需要注意的一些小事项。那
活动呢到底呢有多好呢？我想两天的时间呢，各位呢可以慢慢去体会，绝对呢不会让你们入宝箱空手而回的。那我最后呢只做一个小提醒，就是因为今年呢参加的学员呢总共有30几个哦。那为了方便的学员的沟通呢跟交流呢，而且呢为了方便的今天下午的指导座谈呢，我们呢已经有为呢各位呢先做了一个小分组。那待会呢我会把那个分组名单呢发下去给大家。因为我知道说这次参加的呢有很多是我们台湾县的非常优秀的资深的解说员，有一半是，那一半不是。那我们希望可以可以提高那种无机再小机的一个作用，让我们这些资深的解说员们呢去带我们这些呢从来呢没有解说经验的学员们，所以我们做了一个这样的分组。那我们总共分了6组，那我们希望说呢稍晚大家拿到这个分组名单以后呢，可以去想想看，至少呢每一组去想一个题目呢，在指导座谈会的时候呢，可以呢去问接下来呢下午即将到的我们今天请了三位指导，他各位呢可以想想看每一组至少一个问题呢来请教我们的指导。好，那我的说明呢很简单的，下面超过5分钟就到这边结束。好，那就先好，接下来呢好，今天介绍一下不是就是要很正式的跟各位介绍我们要进入呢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场次那我们第一个场次呢非常荣幸我们邀请到呢我们台南县呢非常有名的那个文史的专家因为应该是著作本身那就是我们现在的树人国小的校长杨尚新男张校长。我们经营了长久以来呢夹杂在那个很有历史的两个乡镇之间的白河跟盐水，那可能很多人呢忽略了说呢经营呢其实也有它的历史跟文化。好，那这是很多人会认为说基隆是没有文化历史的地方，那基隆是不是这样一个地方呢？我想张校长一定觉得不是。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请张校长来告诉我们说呢，基隆的历史文化呢，到底是怎么样的样子？好，那我们来欢迎张校长。今天看到这个阵容相当的惶恐。就是在座的各位有很多是我认识的老朋友有很多呢都是在解说方面，在这个工作方面也着力相当深的学员。所以在这里在这里，如果说今天所讲的有什么比较不好的地方，也请多多批评指教。那么在还没讲之前我要带个前言第一个前言那个在上个礼拜的记者会里面我曾经在记者会里面说到，我们这一次电线中的庙会文化这样的一个活动其实它是有一个很重大的意义，就是今天走向通俗，通俗如何提升自己成为精英。我想我们台湾这几年，尤其是2004年那个整个政治环境改变以后，大概这个整个思潮整个那种感觉就有这样的一个变动。我想以前那个精致的文化，先进的文化，像那个中正纪念堂，像那些表演的一些什么艺术团体那种不再只是孤芳自赏，应该怎么样让风俗能够让一些大众普罗大众可以欣赏到。那么普罗大众的一些所衍生出来的，像我们所谓的台客文化，我们的议政，人家也都认为说那个眼睛可能都不是最我们怎么样提升我们的议政，我们的宋江镇，我们的一些什么十二宝姐小波林未来光的南都不是最最好，但是我们怎么样把我们的这种我们自己生活在周遭我们小时候都看到的东西，我们怎么样把它提升更精英。我想这个是一个很重要一个课题。我想我们一直在要思考这个问题。所以有时候会觉得说医馆医生叫我第一步来怎样带领他们记住，但是他们记住了也学那也必好记住。好，这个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我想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这样的主题有这样的用意。所以我非常感谢
我其实我对社大的用心啊，一直觉得说他们真的是很努力的在做啊，社大这几年的改变啊，这几年的成长，让我们有目共睹哈。那在各方面做相当好的一个媒介哈，所以。我看到那个王公庙这一次的一个庙会啊，我自己亲眼看，因为我以前在白河也成立交通方向协会，那时候交通方向协会在白河的角色也有点类似像这样的角色，但是没有设大这么的持续，这么的茁壮，但一直在茁壮，这让我感觉到就是他们的韧力跟坚韧的力量相当的大。我想这也来自这个也一方面也要靠各位的支持啊，这个是我想这个是第一个前提哈。第二个前点，我今天要讲的心灵的，我常常讲用心灵的崛起这样的一个名词来讲心灵，但是呢，各位一定要了解，心灵的发展在我们附近的乡镇里面，包括白河，包括盐水，包括水榭桥，包括猫头岭，其实都好不了。心灵发展几乎可以说是日据时代以后才开始发展的，都连日据以前，那些物品都得。关小村庄去红红溜，新娘庄都是修建房梁，不起眼的小庄头。但是今天新娘是安庄，也变成我们台南县的行政区中心。我想这个问题是值得探讨的。啊，这些是值得探讨，各位可以去慢慢我们我等一下就把整个时空概念把这整个架构稍微把共鸣带起来了哈。第三个前点了哈，我想第三个前点。可能讲比较长一点哈，因为我想各位在这边大概很多都是从事解说员的一个工作，或者是有意思要了解我们近年历史的一个工作。我想说服力重要啊，你怎么样沟通力跟说服力非常的重要，你怎么样去把你的话讲清楚，让对方了解，我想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念，一个关键哈。我想在没讲之前，我想举一个我最近看了那个什么。那个卡内基的一个什么，反正说服力的一个书吧哈，一本书吧哈，它里面有提到一个卡桑佐的魔咒，卡桑佐那个是希腊神话，它是希腊神话一个很有名的女祭司。这个女祭司呢，她那个阿波罗跟她求婚以后啊，她拒绝他，所以阿波罗呢就给她一个惩罚，什么惩罚呢？她有预言未来的能力。但是呢，他的预言不让他信，所以呢，他曾经预言那个特洛伊战争的失败，特洛伊战争特洛伊城的一个未来。但是呢，特洛伊城不能再重新，是最后特洛伊就走向什么灭亡的境地。那么我想举这个例子，就是我们其实我们很多人在现实里面有这样的困境，你起来都不跨越那个问题来啊。你可能在改进啊，公司起码先用啊，摆起来做好啦。你要说你人家一眼都了，但是你都不理解的事。你在公司也是一样，可能在公司里面他你会说，哎呀，这公司也经营的管理，他是比赛，哦，你跟老板建立的，你跟你的上司建立的，但是呢，你满不理解的事，到最后公司真的走向你所预言的一个境地，啊，包括你跟你的先生、你的家人。啊，包括你跟你的朋友，你可能都有这样的能力，但是可能没有人在信。我想，这个困境我们每一个人常常会有，所以怎么样培养你的说服力，这个很重要。所以台湾惠普公司那个董事长哈薄一点，那你就举一个这个例子，他说啊，他在美国当经理的时候，他们总经理哈，我就在那讲哈，公司嘛带我跳起都不会亏。好，那但是美国的条件，你请别人做决定，请别人在做你完结合，他再想聊再去做决定。你打回来你跟我公司经理我太不了，我可以。所以听着就很不服气的说，哎，我这公司，我想弄这个工作啊，蛮好苦干啊，为什么为什么有这么大的能耐，你为什么不升我，为什么升来一个人？那个同事就跟他讲，你蛮好苦干，你蛮错，但是呢，你很少跟人家沟通啊，你没有让你的部署，你没有去。说服你的部署，你没有好好跟部署去做一些沟通，你没有办法让部署能够了解你的概念，你没有办法让部署了解你对整个公司的一个经营的方向，你的沟通非常少。所以我们你的问题很近，但是我们觉得这个位置不是很当，
当然他得到这个教训以后，他有改变，说他当了台湾政府公司的董事长。我想这个是天脸，这个天脸另外再衍生一个第二个神话。这个时候就是谢希博斯，希腊神话里面有一个谢希博斯哈，这个我想都有提过。他得罪了上帝嘛，得罪了天神哈，他就给他一个惩罚，什么惩罚呢？他每天就要必须点着一个大石头，顶在一个很高的山上去，他顶上去以后，那个大石头会再滚下来。然后呢，他在顶的过程当中是非常艰辛的。那个大石头非常大，他把石头顶到山上去的时候呢，那个过程是非常艰辛的哈，非常痛苦，汗流浃背，还要加上头破血流，但是是不眠不休，他用费用钱，但是顶到山上去的时候，那个石头哗啦哗啦滚下来。你可以，你当这个可以想象，当他顶到山上去所做的努力以后，发现那个石头一下子滚到山上去，所做的努力化为乌有的时候，那种失望、悲伤跟挫折是非常大的。但是呢，西西博士有没有因为这些就从山上摔下来自杀？没有，他还是怎么样？乖乖的，他非常沉稳的，迈着稳健的步伐走下山了，再把那个石头慢慢慢慢慢慢顶上去。哎，顶上去以后，那石头当然就滑下来。我想这时候如果你是天神，你可能会接着到你的惩罚，得到的惩罚，但是谢希博士就转过背来，用背部朝着那个惩罚上的上帝，我还是要再去把石头顶上来。希望日复一日，年复一年，他每天都做这样的动作，乐此不疲。我想这个是在我想谢希博士的困境在每一个人的身上也都会有，包括我们每个人身上。我们每天重复的上班下班，重复的在家庭的我们在背负着家庭的负担，背负着在公司业绩的压力，背负着在学校承受的一些委屈，每天呢几乎也日复一日年复一年这样在经历着我们的生活。我想最重要，我们要学习佛陀的精神。各位，这个重担啊，这样的石头，每天一定会在我们身上发生，而且是不会当时就不会再下来。挫折是一定一直在我们身上发生，但是我们要怎么样去好好过我们的生活？我们要怎么样面对挫折？我想我们必须学习佛陀的坚毅的力量。好。那么开始我们进到我们的正好这样到后面来这个地方，我想请各位先看一下一些图。你大家先看一下几张的古地图，这些古地图啊，我是从那个有图出版社，它有一个改绘版哈，它改绘版那个改绘版对地图的那个改绘好像很清楚，在古地图里面没有这么清楚，我叫去的哦，还有说我怕他不去，所以说哦，对各位去讲一下。这个是在这个改绘版啊，是在这个是康熙26年的地图，叫台湾列啊，万来国家是讲哦，它有套上颜色，这个就是我们常常讲的台江那行。这当中的地图一百万概念怎么样呢？是往哪里挖掘的？哦，那时候的地图概念是不清楚的啊，对台湾它是非常啊，就非常简略，不叫列图。这时候可以看到，说除了安平镇那个安平镇以外，另外还有梅港尾，现在刚说的应该，对，现在的毛港尾，毛港尾，这里呢，这当中大家哈，你会发现我们这附近没有金银。没有盐水，啊，没有淡化啊，淡化上面啊，不交流盐官那个地方啊，这条街可能是现在长门街哈，这条街就是长门街，那啊，这条街可能长门街哈，一些维度简略，所以你也没有办法判断出它的一个。记得那个，但是可以发现这个这样一个毛岗尾、梅岗尾，还有一个梅岗尾啊，有麻豆方阵，啊，
哈、哦，这我会越来越看出当初的一个什么一个台湾的一个初期的一个发展啊，在化石已经。有一段时间那个教育部长不是说我们地图是躺着吗？在早期的地图，台湾都是躺着的。啊，以罗几地方现在地图就是把那个什么北方在上面，所以这个地图都是躺的。啊，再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清康熙35年的那个什么台湾府志的总图，这个也是改背的，它也是很漂亮的哈、哦。那个原图看没有多大，但是相关位置都差不多。啊，再可以看一下哈。哦那时候的台江内海哈、啊，台江内海跟那个台湾海是相连的，相社会啊，这就是近代台南市哈，台南市的所在了哈。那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哈、啊，新港区的是近代类似近代新企业的所在，新港哈，而且是新一线桥，广富坝是近代码头，近代码头。那么近代江水那边哈，江水哈，那边啊，吉水溪哈、啊，因为当然这个位置都是。粗略化的哈，你可以发现哈，那时候啊哈，整个西海岸海岸线这个地方，它实际上它那个什么，你看现在南昆森、北昆森啊，这个地方现在这个都连起来了，海岸线都连起来了。以前这个地方，这个叫做岛方面海，这个叫做台江面，它是相连的，它的路连的，谢谢啊，这个都连在一起，然后呢？因为这个我们的台湾海岸线啊，台湾的河流都是由东边往西边流，所以那个夹杂的很多流沙，慢慢把我们的这个西海岸这个地方慢慢淤沉。哦，这个淤沉的路脸的情况，大概在乾隆末年的时候会比较严重。在这个时候就可以看到啊，这个地方我们坐过去，各位可以看到啊，多几年，这么几年啊，哦，就是接这个沟来。当然计算的啊当然想去找工作啊啊这时候马光伟他也没有画出来啊啊所以可见到说马光伟已经慢慢没落了再来这起清乾隆二年1737年的时候福建通知的台湾府啊这台湾府跟那个台湾那个府志的总督啊有一点类似啊变化不大变化不大啊这个说来担心哈、哦，这个海岸这个地方，因为现在比较看起来就比较清楚一点，啊，代表就说，咱这走路吧，它还是写大龟肉啊，这是等于，哦，它在等于 K， 啊，这是计算表，啊，注意个话，计算表，啊，那当初计算表，是重要的啊，这个参考，所以那时候我们的四大大表，蒋翠。马方伟、易少杰，哦，阿呆也都有一些摸到，这是岛风内海的四大发展，啊，而且是台江内海，啊，这带来风险啊，是吧？技术结构都在进步啊，这个方向不一样，啊，这是这个新金融32年，入了多少期啊？大千万的一统天下全股百分百，这张地图里面呢，你看它的方向就变了、哦，它就是。它就是现在地图的一个什么一个位置的东西南北啊，所以这台江内海它画得很清楚啊。那这个地方到了台江内海的位置啊，诺门啊，这个地方啊，跟1913有关，因为清乾隆这几年的时候，李总事件以后，吴罗山的灾客啊，灾客当然一样了哈、啊。然后后山龙尾龙川啊，比例上。当然也是很大的问题，但是它已经相当进步了啊。好，这个是新乾隆25年，这个地图就是直立的，不再是躺下来的啊。这个各位可以看到，安平镇这个地方都红色啊，毛港尾、地上桥、北家庄啊，那当初呢，一当初的城镇啊，那当初的村庄，代代家拢超过你这个，所以你可以说呢，这个海岸线。这个地方我们现在海岸线已经到这里了，但是这个地方都还是海，包括马沙坡这个地方啊，入我们这个地方，入我们它这个大，户外那个沙坡啊，这个地方还没有入的啊。好，这张全图啊，它乾隆54年跟陆老弟啊，
希望华人在台湾农村的哈，他化解的感觉就是这样，已经比例越来越准了，比例越来越准了。这第一点，各位不就把放大点哈，把它放大点做得算了哈。这个标志在修整一点了哈，可以看到啊，这个地方啊哈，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现在看见的这个位置啊，金北盐水港就是盐水港了啊。你看注意看哦，盐水港前面这个地方有一点的这个陆地有一点，看一下这里有个炮台，都看就是一个炮台。江水它到底有炮炮台，江水它到底啊有藤本有炮台啊，也是讲黄方伟，这个都来变化。就这些都被已经入围起来了，已经拖起来了。这个还现在这个地方都是已经变成海了，这个地方是不算，它变成陆地了。啊，现在这个地方都已经变成陆地了，但是在这个时候，这个地方只是稍稍有一块陆地已经停了。所以毛方伟已经刚好已经弄了的呀，不再是怕涨了啊，一点几啊，啊。啊、这个你可以看到它的变化。好，这张图嘛，哈，我参考，因为我刚刚侯又生那侯后生哈，你中，你他非常用心哈、啊，因为我一直在，我后来找到这张图，我觉得他可能这一块我在录完担心哈，这用心，而且一个这毛方伟教授的侯后生也在做哈，你讲到啊，一杯哈，他。这个颜色不能代表不同的服务的不同时期，那个特别分起来，那个这个层次啊，我到了来看看这里的写哈、啊，黄色的部分，这个蓝色的部分是代表康熙时期，毛方伟搞的领域了哈、啊，这个绿色的是雍正时期服务地，黄色的是乾隆时期的服务地，啊，这是道光时期服务地，他把这个不同时期分起来的特别哈。比较特别做过的整理哈，于是所会就从一个底下喝的盖哈，用简单喝的来处理解，好、哦、位置上会这样，可能看起来都比较不那么乱。各位可以看一下，毛方伟在早期，注意看他叫毛方伟宝，因为毛方伟宝所以可以叫做毛方伟宝或者进小宝，就是标以前的所在，就是以前的行政区域中心，以前的所在做为主嘛哈。这毛方伟，因为毛方伟这个所在是在这个所在了哈，方方搞不清楚。在南坡，哦，就在南坡，毛方伟岛，你看到哈，这是三号，它这个蓝色部分的底，它在的辖区，那毛方伟岛所，毛方伟那个所在，看到换过来了啊哈，包括这卖这柳岩、丹凤岩嘛哈，丹凤岩了哈，它在那个上面，包括这卖这里也都，现在很多柳岩的地区都是属于那个毛方伟的领域的哈。再来一个北线小宝的丁家家，那么他刚刚讲这个绿色的部分是清康熙时期后一代，现在说的啊，这里看这一点，基本上是在中陆地啊哈，现在这里整个都是陆地，啊，他在告诉你，现在有一你这里现在有一个部分看到都是陆地啊，那你看有没有？有一个部分就是现在哈，包括基本上一样，他干嘛弄你？距离在这里啊，啊，延安你还离还挺远的，延安你这都在，大概在那个什么，在那陆地的旁边，这个都在交通，交通区，你到后面再去的料哈，当这个左边当停车地板，啊，包括前面小家，啊，你看到后面账号今天会怕涨，所以到后面的也在左边再站起来，哦、啊，这个小区里家，啊，新北当家。说大家这个地方哈，看到龙水，说看到大江街老街是吧？底下老街、清水老街、老街，对不对？说这个都在江水啊，江水，江水上加了这个那个江水上我靠，加龙水的海，哦，而所以八两街老街，对，大概是从清水港、清水港到江渡，但是这个江渡了以后，一切这个河道慢慢改变，改水过来，过来水，过来水再开来嘛，过来，而且龙。
发展的一度之间，一度是在这个地方。所以你可以看到沁水港跟甜水港之间还有一些旧的一个河道，因为哈，像这样地理构造不松合，这地方跟地方交界不松合哈。但我在想，它大概都到那种关系，其实这帮太窄了。你要到在珠海，你知道在非洲啊，这地理不松合啊，这河流的河一个的河的啊，庙口的庙尾啊，哈。就是包括这个各位摄影，好，再过来就是各位介绍哈。我想要讲心理，一定要从我们大心理地区这边开始讲。因为那几年的发展哈，是非日式时期在开始有新交改变。那么这个改变通啊，这个改变事实上也要多维再改变它这样的带领动啊，所以。在那个盐水港哈，在那个四大矿场里面，在那个台湾汽车百万股份里面，在乾隆二十五年，在这文献里面都这样记载啊。四大矿场的一个文献就是这样啊，盐水港、导风港，导风港里面有三个啊，有三个矿场的啊，分别三支啊，分别这个遮风港，而且导风港哈和后生以及如一样，让风遮风港，遮风来看。一般那种导风港、麻豆港、毛港尾、王港、文港这些名词，都是因为长期因转制宜所形成。其实指的都是同一个地方，指的是毛港、麻豆社活动的地方。一永业发音，你刚刚说一通，德风，因为在地嘛哈，棒啊啊网，挖刀，五单位。这个意思呢，基本上它从台语的话呢，有些话我不敢言语哈，一单就翻译为监狱，啊，其实这个地名应该说是同一个地方，只是说因为音转长期音转，这些什么刚刚高班、刚刚国港、国港，其实这个它这一个说法，我非常认同，因为我们有很多地名啊哈，特别是两梦几地名，安尼代表的哈，好，这个等于上面都有了哈。毛港尾哈，在今天在一个毛港尾村啊，我们在去年暑假的时候，社大也办理一个，当时我带一些人过去那边看。那么你如果到你站在那个地方看了、啊，你会发现那个旧港区、旧港啊、古港啊，也包括那古港那位置，你还可以看到那个口啊。知道你啊，在今天毛港尾哈，这是生活中的好片。好边哈，这边好边，底下有错，这里有个这竹林，竹林上前面有一个低洼的一片低洼的地区，那个低洼地区的这个话，你可以刚刚还可以想象看看干燥的景象啊哈。所以这个毛这个河南之喜，它是有这样在文献上面记载这样的。所以刚刚我们看到的台湾列子很早干列子，它就是毛岛尾，而且年高尾啊，你看。那个多中间做建设里面，清康第五十六年，他是这样写：毛岛尾啊，海岔，广进大陆有桥，当转道子在五谷，旁兼货物，当写一至二太子庄。啊，这个太子庄的话，就是摩上要盖的哈，但是你光标比一五九年更高啊。而且汽车大陆是今天的二十五年，这个好标哈。他说啊，意志自古一路是正，所谓最大意志。鸡在那鸡啊，你买这个风险了哈，风险啊，那我们讲第一次的几类生产，做电视的那个多钱啊哈，多钱造灾耽误，这多哈，这多来对，这个毛毛的是想到给你讲多呀，就是说压抑到台南路上这个地方是最大的，在那个汽车耽误里面的文献里面，它有这样的一个文献记载，好。当毛方的很重要的时候，他是怎么割的哈？我刚刚说了，我只要跟我那些说仔的仔仔，你这里说仔啊，包括我那些前辈，这不一样。这吴正龙哈，像跟那吴正龙说，就不一样哈，都是他大那个气地光不一样，的遗迹啊。他在是大家，包括那些竹林的李家嘛哈，他是叫什么地方去？他在港口上的位置家，刚好。港口上来是很热闹的地方嘛，就是很热闹的地方，所以一定要走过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看到我们的地冠地，地冠要填地冠，地冠老师要填地啊，这就地冠地啊。这里说了五月中山地冠，标起公这条路中岛线，这条路你看到千罗公了，等下去，也不讲到底千罗公了去。
所以整个山坡上来这个地方也蛮非常的热闹啊。那它是那个嘉义跟台南府的中继站，所以会有驿站哦。它在我这样哦，我哪可以去台南府讲这些嘉义关，这些左关，哦左关，我用交通解决解决嘛哈，解来到这中国的直接就存。所以因为它到妈妈我家设有驿站，接着是驿站设在这个地方，然后呢官方家些用的所在，所以这个说因为。这原因，因为是中途站，所以它就很热闹，都老变的，所以来来往往的一些商家啊、观看啊，包括货物，港口的分头港啊，整个货物的一个什么一个地区啊，它有很多特别是当时的小洋公司看看哈，繁华的歌龙蟹啊，标品工都老变，所以。三间啊吼，三间讲几啊万户，几啊万户，你去看毛公园，你这么去了毛公园看，真正票都卖得出来。啊，就讲从这条怎么样？这条路头前这个，听讲这条叫咱的几线啊，线道在归。你站在那个线道上面，那条路看到的是往北的官道啊，这里是差不多是安尼。那一个吼，一点体会不出那样的风光啊。好，毛公园。料哇，铁线桥啊，大概因相距不是很远，大概跟金红尺，但是铁线桥太好骗，对吧？金少杰太好骗，对吧？但金少杰有个数十级嘛，很有声名啊，有一定声名啊，哈、啊。就在你们在往短，要比那个地方已经形成蛮不小的地震了。所以康熙57年的时候，重建毛港尾铁线桥，这一条很好，一片好壮观。韩旅是当旅之重啊，这不那么来的，一直中哦，因为土嘛哈，韩旅的土嘛，土那什么移民嘛，移民啊，那这么一来谈啊，就刚才讲的，哦，当旅不重，这前提讲啊哈，现在到这说的，那平常他的服饰装的哈，空间啊，正宝贴单的这些了，哦，一上去，一熬这里曾经有这样一个瞬间，到康熙61年的时候。他曾经给这条更名为通济桥，所以一骂，地上有其他就是通济宫，这点来，这通济宫的由来就是这样的一个路线，跟他有这样的哈，也就是说哦，那个台海的史航里面，他有这段史航跟黄埔子的这样一个记载啊，比如说台义村路底的古岛，给这条以北大雨滂沱，桥梁之西，梁观塔如科二起县南也改名通济桥。哎，意思是啥物呢？其实咱台湾的这个什么样，就改起春天的时候嘛，大家去北宜哦，在八号景象的情况，有人在热，有人在不热哦。它这个景象就是这样哈、哦，它一直台湾这个地方春天了哈、哦，下雨哈、哦，下雨比较少。这铁线桥以北大雨滂沱，桥梁不。这桥啊，计划桥一直是桥啦吼，桥的基本所在吼是比较多啦，但是桥南嘛吼所在吼都大好啦，所以这个杨文说什么通安尼就在，那个是那个吼，或者只有在南部，滋润南部应该怎么样？通济通要怎么样？通要滋润到南北，所以把那个桥改成通济桥。所以起码起来到那个起码就是通济宫，就是那个铁线桥那座的就通济宫啊。也该你啊，该哪里哪哈、哦？所以这个是也顺便就是各位在哈，或者是在微信上面的地方。通透，通透。铁线桥啊，这铁线桥，这计算铁线这几年的也不知道通济宫，我这通济宫，他们起码你这个，你说你他从王爷说在起，首先就有了哈，啊，但是古尔波有，其中这种修建的方式，我很赞同。但古原来他还修建修修建的话，你讲反正我说我们两边修建的时候哦，前面哈，那古原来盖掉啊，盖掉都有些东西呢，他、啊、对于这方面也出了多损嘛哈，也供了不损害了哈。接下来讲啦，我们都出了东西，中间的前面哈，这里先玻璃，这玻璃如果凹进来，好、啊、再往外扩建，应该是这样比较对，而不是把原来这个地方把它古原来盖掉或者什么。啊、我记得以前我在台北的时候，我那时候在做文史调查的时候，已经很棒了。我记得我去看的时候，那些这个房间边哈，那
就来到这个房间开始加料重建完了。结果我发现他从他一块料被拖到这上面，两个柱哈，骨围中也当做拖到里面弄断，没有造成他。我就看得出，我觉得真的是有蛮痛心的。关键是他里边有那个水，有那关键是那金庙，这金庙哈是非常古老的一个庙，也很有历史。但是一个改变是不让他拆掉。我听那个庙公讲嘛，一个改变到总结就过不去了，走在过不去了。你的部长公，那么几个部长，按完了这个时间呢，我们就被讲完一点后，可能到早了一点。你再过后，那个周围时间被丢失了哈。所以我想这个是，这顺便也是跟各位不是说介绍的哈。他这个计划是我们先各位看一下哈。一句话好，就是切到这样，大家各位有空到北京的讲一下嘛哈。这个风机工好，原来是他们在北京在这切到这样，这是我们在开跑的一段时间。其实古街不是只有这一段而已，它这个地方它也是一个大村落啊。一下都看到地下哈，有仪式，有人事，不搞这里，岂不不接啊？甚至还有很多吸管，也是有吸管啊，弄五的地方哈。我刚讲这一段，这古街就现在这一段。各位看古街哈，各位有讲，我们说进到古街了哈，麻豆古街了哈，包括像古街，一进这古街底下，我认为啊，不是古街，为什么？一起分析看，才有的。你各位看一下那个新化老街，新化老街大概什么叫老街呢？因为新化老街一些起分析在在体验，体验是就它是不算很远。其实我在看这个老街前方那里公路就是空山路上的老街，就是上下，心里的空山路上，那么也有个叫西南路心里，啊，这下分两种，怎么又上来了？这里用半高对吧？这边是反方，就往那个高空摆，这个是山了。还有很多这样的一个老街屋啊，这样是历史上的老街屋，但其中台湾的老街屋哈。真的看到，还有那个现在我们连水的那个连山的老师，还可以看得到这种老师。这种老师有一个特色，不挡，下面都可以，但是窗户非常大，下面都可以。但是你也可以往窗户那个窗户，你看这样长，也在像这样打开。它是做成面积，像这样打开，它这样像这样打开。我有没有这个印象啊？就是说你在干广告里面哈，大概是这种，他们这个老金屋就是这个样子的，这是金金金像讲代表的金屋老金屋，微工底下过的比较在过，这种比新化老街很古老，所以各位看台湾的金屋，这是真正大道地地的台湾的老金屋啊，包括现在交代老街那个地方也是这样，各位去看一下他那个什么，而且前面跟后面有时候他可能是住家，还有那个。甲厂阁楼，尽管是储藏货物的地方啊，那种让我们台湾老街那种形式跟那个新化老街是不太一样的。好，啊各位，顺便跟各位讲一下哈，你来这边 O 位上面啊 ，O 位哈，这主板道啊，那个铁线条的主板道哈，也走一公公里啊，大概两公尺深，还有那个古代的主板道。哦，如果各位好了，像公司那边 O 活动了哈，来太低啊哈，两公尺深了哈，因为公司就 O 放嘛哈，因为拢改了呀，因为多的料哈，这个是板造那个板材给他哈，啊，这个是做了电视地方这里面，它有这样的一个对当时铁线桥的一个形容了哈，好，它是这样的哈，各位听众朋友们哈，聚落依然是东曲布饭区潮口堤山上。桥背塑青基哈，这一我讲为什么放在你这个古诗史，因为这古诗史里面无意当中都流露了对当时景象的描述，是吧？很多文史工作者他会比较少去注意到这个地方，是吧？我在文献里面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会觉得很珍贵了哈，对不对？这个可以证明在当时就是这个景象。诗人所写下的一个形象就是这个样子，但你看啊，记录依然是啊，一五七七盖两七啊，从这里面就可以看到，在通行不换机，因为铁道哈，这很多可以让三万不换机的是很多六个的多载，很多六两个多载，很多那边多载啊，通行取的就是向道嘛哈，那潮口第一改版，高险的浪潮拍打那个岸边。
浪很大很高嘛，那个桨就显得非常低非常窄，好，好，铁线桥，那桥可以做轻机，铁线桥，桨不但可以走人，而且还可以怎么样？从这个视频来看，它还是有那个什么，这个机跟现在的什么卡车不是这样的哈、所以这个机它在里面推车，人形那个推车。不是像我们现在什么，我们现在用那个计程车哈，以前的艺术哈，所以它，你看它，因为有这样子不滑，也让坐人，而且还可以怎么样？还有那个车子，好，他们现在都变成是什么？王方伟喜钱呀，这个村，铁线桥金马子丹心里还是怎么样？你的利益哈、为什么？当时心里还没有。金陵阿伯顿上面非常之铁线小岛，所有的行政区我们大庆地区是以铁线小为中心，就是这个铁线小岛，但是这个地方以协法地址新疆企业协力、我想这个几个人我分析在这里了哈、其实这个达隆威尔的海路嘛哈，达隆威尔的重度化让他们做了梦，我想这个交通是很重大的因素哈、那这个路前路时期，我这里有在二十七世纪末到十八世纪初，啊，因为在那时候，集水机跟蒸馏机进入岛内海，路垒还不严重，流沙夹带量还不累。到了乾隆十六年以后，发展期，因为大洪水赶到，所以改由清水港注入岛内海，加入岛内海路化，这个部分就是岛内海路化就更严重了。把芭蕉街油沙呀，把路面很快就路面起来了。十九世纪以后啊，沿路的啊，但是到了十九世纪以后，盐水港取代了这个地区，变成了取代了马方伟，取代了铁线桥，新兴的一个盐水就截取了。对，铁线桥跟马方伟时代过去了，但是盐水时代来临了。好，我们看看盐水对。所以那时候就变成盐水港岛，啊，各位可能像江西刚坐，啊，江西刚听，在就是比较就是盐水港，江西变成我们这个地区的一个什么一个行政区中心了、好，道光年间的时候，盐水接户进交户林立，交户就是基本上面，以前叫交户，基本什么商会、工会。就是这种啊，这种东西叫交通联系哈，这个盐水港街附近的哈，这种交通非常多哈。那一村的干道边的金马，我在猜测，大概就是现在的富地宫前面那个什么那个地方哈，那个地方是我已经大概已经踩的走到地方踩一下了哈。那个地方以前那个附近有个叫上仙街，这上仙街就在港口的旁边。啊，在文献里面它是这样描述的：上仙街就是每天就有很多水手，啊，很多扛那个什么，就是那个就走那个底上的人，然后扛货物啊，哈，就在那个地方，那是很多水手住在那个地方，啊，很多交户也在那附近，啊，所以呢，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也是讲有不少积累啊，啊，但是我们那个地方。盐水的传统是以只有成果，城内里面有水好。各位，你那个城的那个遗迹啊，哈，你可以大概看得到。大概东城啊，哈，在什么地方呢？东城就是江西国秀，出来大概所在就是迄个路口哈。江西国秀是东北地区的这个江水啦，哈。江西跟阿哥的这个现在南统。后面是三岁路口，所以在那个所在的是一个东门，啊、哦，北门就在那个古庙的后面那个地方，南门呐、啊、哈、哦，南门就在那个金马的上面加油站，在就是金马的上面在图书馆里，就是图书馆新盖图书馆的边上的所在，大概是这个位置，但其实的成果也整个成本是水泥建，大概是有点。它兼顾的石头跟水泥建筑，但是成本跟成本之间的连接是用比较简单的处理，啊，我提醒我把你们讲一种城墙那么坚实，
啊，在将军家里是一心下门哦，啊，将军当天在台湾，将军当天早上时阵呐，那时候前台有二十个兵，但是前台总共有二十个兵，家里兵不外就是将军当天，不外就是台湾兵，这两阵将军当天。诶，地位就是把台南厅、台南厅平起平坐，啊，迄阵江水港是老江水港平坐，所以啊，因为老江水人也叫江水较早进一些厅，也是有很多试验。包括你知道这个较早讲吼，咱江水遐做地怎样，做地虾米，虾米酒店，类似这样的一个娱乐场所啊，哈，是安怎这个所在会开心，会较济，这是老历史背景的，因为这个所在大家参考。啊，所以它有比较深色场所就会比较多啊，所以它那个范围的辖区包括现在古代庄，包括后街，包括北河，包括新营，包括柳营，包括哈，听说后来咱是这个总干事家了哈，花刀啊，这些都靠拢是属于江水港遐的范围啊，那时候行政区是这样的。好，这个行政区。但前段时期有去讲解了哈，这大概这讲解就我都不是那么重点，我再介绍讲解哈。好，讲解脉络哈，好，大概我分析大概有三个原因了哈。第一个原因大概这个是讲到以前是一个重要的因素。第二个因素就是1855年哈，这互联网的资料，就互联网的资料是相当可以采信的啊。1855年啊，盐水爆发大瘟疫啊，那个瘟疫啊哈。这应该是祸乱了啊！长达25年了，各位想想看，为什么盐水那个地方会有瘟疫？所以你看，哎，那它是一个很一个交通要塞，当陆海陆一个汇集的一个地方，所以呢，很多那个什么，就是这些花客诶去机会所在，所以它的瘟疫、它的流行也就自然的，但是很自然的就发生了。所以这个祸乱呢，当时的时候是传染病，长达25年。每年都超过500人，所以这个盐水风炮的起源就是这一个瘟疫很重大的一个关联啊，啊，因为这个瘟疫，所以他们就发展出风炮这样的一个文化啊，这个是这个很多文献都有写到啊，我只是把附点方览这个比较确切的时段啊，这是画的附点方览的资料啊，再来最重要的还有一个关键就是明治38年哈。里面新建铁路，日本人在新建铁路，盐水地方人士哈，他认为这个纵贯铁路诶破坏人家铁联啊，好，所以他们当地的一些师生都要反对，所以这个时候哈，我倒讲有一些决策哈，有一些决策在当时看起来当时正确的，但是事后我们发现它影响非常的大，有些看起来是正确的，其实是。错误的，有些是错误的，但其实是正确的。像一个地龙龟龟钱嘛，是对江压过来哈，这对钱压过来啊，这里讲对，这里看大家比。早期那个时候的规划是这样规划的，纵贯线的也是这样规划的。但是因为到江对这个所在，因为江对这个所在反对，所以纵贯线的往稍微往东移，转移这边去到后边，这边后边啊，这边新娘，这边妞娘。所以这个是说的，他们稍微往东移，所以造成什么这样的一个影响，造成三个地方的，我们再看一下三个地方影响，先聊，针对好像，这说的其他说的用我们应用掉，而造成三个地方的兴起，包括后壁、西岭、柳营这一线的，大到这边的兴起，第二个地方，加一类好多说的，看到你先聊相当会的。先聊一个说在市场方面的，在还没有设后壁站的时候，先聊一个说在不简单。结果后壁站这边，我听人讲哦，后边这站已经一样都无人，都无人。刚才有问我，已经一站遐吼，三年的遐所在有几个？已经都无人。然后呢，为什么那个地方慢慢成边？因为这里设站以后，就慢慢有一些货物的吞吐嘛，哈，所以就慢慢有一些人就开始盖房子在那个地方。所以就行什么？我们说你会发现，哎，好别，他还是说在不做冷链。你会发现，后壁村那边不是人了，所以是新鲜的说在。那因为它的兴起是因为车站，而且它又没有工厂像新营这样，
今年为什么摩尔发展成这样？因为今年这边厂房的比，他就说还有因为有糖厂，还有有去做做些工商的配合，才慢慢进入大公司。但是天然的所在，因为大家都在钱嘛，我都还经历下一些厂房的，基本上也发现差不多，像他要引进新人，所以基本上以新人为中心，啊，这样，所以。所以天聊嘛，马上放松。所以天聊不是让我光听你老爹的说的，光听老爹说的，因为你大家是红边嘛，你家是红边嘛，所以因为老爹恰头会说老爹起来，新娘家也起来，包括刘洋呀，另外刘洋本来是这个，刘洋也正好本来是这个上面有些骨头是不平常呀，然后被了，然后把妈妈是处理，从车站这个地方发展过来。好、啊，这个影响非常的大哈、哦，这个是顺便跟各位讲这个铁路的关系啊哈、哦。好，开始我们再进到我们今天西岭的崛起啊哈、哦。我想西岭在我这个地，在那个河西站政治部向河西站开发盐水厂的时候，西岭这个地方还是荒芜之地啊哈、哦。当时有部分的屯兵。啊，往内地垦殖，在本地开辟出一个新的环境，所以叫做新疆。所以，李凯根将最基准武器拓展到你家来，刚刚共产党呢，所以这后来就变新疆。而且拓展家，那个不毛之地嘛，不盖给了，因为他基本上来到家来在凯根那里面，也作用家那里面，所以他根本也没有什么海陆交通的要塞，他根本没有那一种背景，没有那种时空背景，所以基本上。以前没有活化线啊，在当时根本就没有活化线，所以在台湾图与图上面里面，这个1862年的这本书的成书大概这个年代了哈、啊，太初经变成太初经过，还不是新经啊，太初经过以公啊，太初经过哈，来这以他辖下的地方，我这几个月里边哈，太初经生啊，脚带为生啊，新娘生，古国生。这个五十年生啊，哦，在1862年的时候已经有新民庄了，这边是生蚝，这个五十年生捞出来哈、哦。好了，这个地方新民庄还是个小村庄，到了1862年这个地方是小村庄，到了日治初期的时候，1834年全省行政区划的时候，会县和县改二部县的时候，当时新民会发展成一些，但仍然属于盐水港这个辖下。咱是属江水港，江水港下下的市民啊，皆，啊，迄当时市民风是这个样子的，啊，到这个新南县市民啊，台南关哈，后来到支持那个新营郡，下在了盐水港边，时空背景差不多哈，我们再看，啊，名字中万铁路线，这个新营火车站设立，所以名字34年的时候，因为小岛建立吧。很像这个地方做好，我原本当时是这样，一个车站都在那边而已，台风旁边还有重金，有一些什么，都没了，都荒凉了，因为设厂就好像现在各位看现在高铁，你可以去高铁那个地方嘛，你可以看高铁附近都荒凉，但是各位你可以想象，经过60年的演变，多大转换啊！好说为什么高铁要设站都那个土地？那个地方很多人在炒作，但是管之内还是会很荒凉。不、哦，就这青年当时是嘛，请高铁站那些转换呐，哦。1834年的时候，纵贯线全线通车的时候，新营的新式交通网正式开通，这个开启新营的繁荣和开启啊，因为它变成的是陆路的交通要塞，虽然没有海路，但以陆路的交通要塞。好，1844年，盐水岛是后来这个成就县江水哦。伊主要建立是什么呀？他在这总这个站，这枢纽建立，他搞了怎样？所以这个方面，所以你这个要办四方便，因为他车站旁边，所以话这里的办事处理，今年恰好怎样？这里要到最后这个地方，到这整个厂长中心变成在清理总厂。啊，你就会发现那个也变啊差很多哈、啊，所以这个我认为这个厂长的设置在早期厂长设置对新民的非常的重大哈、啊，啊，
特别讲到今年是布袋线的厂商交火车啊，在民国41年时候通车营运，所以老今年的人大概都还有记得，修一下的铁啊，去长这个记忆啊，这个就是说，宝安地方修上都行啊，包括一个这个右松边一条地龙交火车，包括哈、哦，我刚才讲三龙山管路的是一共一线、两线、两线、两线、铁路、铁路往下来，进来往下。以前人大概都用那个通车的，包括东山的所在，包括乌树拿，啊，这些人是坐我往下来进来下，包括通学，包括啊，一些高中，很多都是用交火车在怎么样，在做到那运输工具，所以在前宋时期的时候啊，哈、啊。啊，这个讲到这个地方，还有讲到说纸箱工厂抓锈了哈，锈钱当锈，啊，这工厂要慢慢整理哦，那个经理没有细节弄出来，经理啊慢慢发现，好、啊。好了，到了大正九年的时候，到了1920年了，在重庆站那里发现了哈，就新了哈。这个小地方家属要盖掉起来哈，整个先那个整个分两个全省工业都盖起啊，他把那个把家改成多郡街庄，新阳这时候正式取代仁顺，这是什么？郡的行政中心就滚啊，新宁郡啊，新宁郡辖下新宁庄、仁水街啊，一个是新宁街的哈，仁水街、比如庄、白友庄、方家庄的。这些地方，所以今年正式叫称为继盐水港以后，盐水港在也是称为盐水港堡、盐水港街。今年取代盐水港街变成新宁区啊，居民所，你怎么居民所变成你用怎样？居民所的你怎么认识的县政府所在地嘛？本来所在地就是现在哪里知道吧？现在的台南县警察局，就是早期纪律所的设的就是在那个地方，还有那个什么监狱所呢？警戒部啊，警戒部这里边呢，这个门管监护的基地，这里那个警察局分局那个地方啊，就是在这两个地方啊，啊后面这里会有哈、啊，光复以后啊，这里等到就是城镇区的划分了哈。啊民国35年，台湾行政区划分的时候，是叫做有些大县市，各位可能老一辈才知道，划分也有县所的时候啊，大台湾县，一直叫大台湾县哈，一直把台湾关哦，包括现在越南台湾关、昆明关哦，那为什么叫做大台湾县呢？包括现在的嘉义县、宜兰县，后来啊，再切割为啊，民国三十五年把它切割为台湾县、嘉义县、宜兰县。那么台南县的辖区，我们后来讲台南县的辖区就是这五个郡，这五个郡包就是现在我们讲的，我们在交界上包括的五个区，就是这五个郡的它的历史背景呢，就是基本我铺位的出来哈，新宁区、新化区、新丰区、北屯区、长门区，这五个郡都设有郡立所，新宁郡也有设郡立所，那么曾文溪的郡立所是在哪里呢？都在码头，北屯区的居民所都在哪里？都在家里。所以你有没有发现北门高中是在家里？好，北门高中在山上，就是我们啊，一切家里啊，因为北门郡的居民所都在家里啊。新化区的居民所都在新化，哎，新丰区都在哪里啊？在这里永康啊，这个我就标出啊。县治，然后改了以后，县治设在新宁镇，一直到民国70年的时候，所以一定要记得这个民国70年新宁郡，大家叫做新宁市。以前啊，非常的几年轻呢，现在讲了应该要10万以上，人口10万吧，10万才可以分作为市。但因为县治的所在地非常的难哈，有很多因素，所以呢，新宁镇还变成新宁市。啊，永康也是本来是镇，对，永康乡啊，后来变成市，也是同样的道理啊。好，这个我们讲到新宁市的一个整个街道一个时空概述，跟各位再介绍一下哈、啊。日据时期啊，因为火车新兴建设的影响，新宁商街是应该以新宁啊，会想把它改进，
毕竟两会教导大家感情的哈、哦。然后纵贯线，纵贯线都开通以后，纵贯线也跟着开通，大概同样的时段哦。所以纵贯线的从那个后边过来过来，特别的这条，搭住那个那个大道道的，就这个呢，就是什么中山路，中山路，这这个是交通大家知道吧哈？一条上水，江水，一条上水，怎样？再早期的介绍就这么简单，一个外事情，外事情的介绍，是我们新民的大家介绍早期这个外事情的介绍，就这样一个这么简单的一个方，这么简单的一个三年期间，一四时代以后才慢慢承接的。好了，这个好，这这个中山路是有讲的哈，在中山路原来是纵贯公路的路段，原来比较比较大啊，这个地方啊，街面的建设是在日治昭和八年的时候，由庄公者为街的时候开始规划。这个资料应该信里是不是里面有了哈？啊，到大正九年的时候，拓宽了15米，并实施当街重整计划。啊，在日本时代哈，这样非常感人，谢谢，是值得，其实是真的是值得喝彩的哈。在我们原来交代的老建筑的时候，发现，在台南县，包括新化，包括磨刀，包括很大，包括南新营。就是因为在早期日本的时候，他们有一个街市重整运动，他们从他们对那个道路的规划，对整个那个商圈的规划啊，街道的规划相当的完整跟踏实，所以整个街道划分啊，一个越好看，特别想成功，把咱两块格子撞，把咱街道相当的流畅啊。那因为麻豆那边是因为早期有一些老居楼被拆掉了。但是你看，大概是不用管过哟。大概他们整个那个那个那个神华中时代哈，你看我过去，你采取那种什么，采取那种跳水，不跳水接到整个那个什么，整个接到整个都是撞的方式为准。当年中期的时候已经遭到很多阻力，但是不要啊，大家一下想成功。所以你看他现在学起来，神华中呢，对于做发展，做了华中公园，有华中就是这样来的哈。好，这个中山公园嘛哈，大众型的代表商圈，刚讲的哈，这个包括是指人家有开的哈，这也有个概念，就是新化老街，我们在讲新化人那八楼很建筑，实际上这个概念事实上不是很正确的，因为不同营销做成大不同营销，他认为啊，不能把它叫做八楼，因为认为是几年期待，也不是那个思潮所代表的一个建筑物，因为一起在日本时代。现在刚好那个建筑风引进台湾来，又加又融合了台湾的街屋的特色，台湾街屋特色所形成的那个形成那个台湾街屋，不应该叫做八号街，因为虽然我们受八号街的影响，因为八号街的风现在整个原来有那个华丽嘛，主要做华丽，不受那个影响，但是基本上它还融合了很多台湾本本土的东西，所以你在风是八号街建筑，它很反对。说新化老街那个时候八楼是建筑，不应该这样讲，应该叫做大正时期哈、啊，大正时期啊，啊什么时期？那时候的台湾区，应该是这样讲，比较贴切些的哈。在我们新民这个地方也是有类似这样的区嘛哈。啊，这个建文园馆这个地方哈、啊，最好再了解了哈。据地所就是三十几公顷，接一场啊，接一场，很大风景。好，这个地方就是啊，这个地方啊，陈总统，这个三个事件各位有没有印象？啊，金木来、金良义、董秘书，好，好像是你记得，你记得挺多的，陈总统还有谁？哦，还有你哇，这个是第一期的，黄冠进是第一期的啊，这个外公这个感觉有点唏嘘啊，这样吧，哎，我。在我新蒙安的意思嘛，啊，我以前在这边读书的时候，我知道就是这三天而已，大部分都是两天的，我记得好像这几年心理医院好像还有在这里，或者在关掉而已啊。高阶还有下降嘛？高阶还有下降啊？这个大概这个地方哈、啊，各位可能就是说还有留下很多老记忆啊，好。再讲到那个，我不是这里在聊一下哈，聊一下刚才我们有给大家关心他讲的一些哈，那个开场的时候，现在在出现在我发现，
但是咱王庙这个古宅有留到遮，这留到遮吼，范围啊吼，有多大呢？在即摆新庄个啦吼，新埔个啦吼，包括即摆个之前新庄个啦吼，这个地方通通是它的范围在内。好，后面好，我后面有介绍，后面几个里面有，好，后面我们再说。
所以就有点像这样的国公，我拿起我请来他睡的哈，就给他担心他终点有个后龙区的感觉很大。乌树林那边没有这个优点，乌树林那边终点哈，拢刮看到年龄花哈，这些根本不盖过去。但是我刚刚就说，所以我觉得这个地方可以发展，但是我刚刚一块彩虹已经修起来，去年还是呢彩虹修的，或者前几年我不太了解了哈。我刚刚东方经济在说哈，一些人拢有些都在。金融金融老师，侬已经总结了哈，应该是各方啊，现在各方一些情况。在我们有家有我本家的这个历史哈，我们有这个名片哈，这光光碟哈，它的来源啊，各位好，那天我看直播的时候，他们庙里面整理一个资料，它可以的资料。各位如果光光庙的一个详细的资料，可以到庙里面去。麻烦任何业务啊，当然他的这个庙，他这个地名就是跟这个王公庙哈，在王公庙的这个开漳圣王八六千岁啊，一千六千岁这个地名很大的关系哈，这个景点是这样，为王公庙记得说来，不然是清兵，其他非常简单，因为哈一场破落嘛哈，那叫破落名哦，很短对，他在王公庙下面多少？这王公庙的所在，到你家了后，古了后，如果好，你就要到王公庙。所以庙名变成地名，这个是很特殊啊，这个在台湾的地名是很特殊。但是它早期，我认为啊，它应该是村庄，应该不是偏这边，村庄应该是偏另外偏那个什么，偏那个王公庙在靠近新进国的那一边。第二，肯定是地名。当时的王公庙底下，王公庙有地界，对底下和祠堂，这种一些主要，我认为他因为那个灌溉关系，他应该是他不是偏这边的，啊，他是比较倾向那边，啊，后来就是跟新林庄连接起来，整个新林发展起来后，我也扩展开来到跟王公庙庄，这个将整个连接在一起。所以大家比较觉得今天专注于王公庙是吗？我们两个灯泡了哦，经过一些社会，二十几年七年后的料，慢慢转脸就起来了。所以王公庙这个所在，你也是一个话，其他王公庙这个所在，过去相当可以。王公庙这个所在还保留着我们台湾农村里面很淳朴的那一种技术文化，这几年你看到一些的灯泡。啊，你看其他所在无呢？啊，你看今年伊那起来哈，比如讲有一个所在是有这种大概就是说每人哈发张。盖啊，你拜拜啊，你看人家说的，无啊，你看其他你都是从外面进来的，从外面进来就那种人跟人之间就比较疏离，但是王公庙这边就不一样啊，长牛龙都看人家，都非常欢迎他。好，这个地方哈、啊，这个就是讲到台湾重要株式会社的设立啊，王公庙这个所在哈，王公庙这个所在啊，它的范围这里哈、啊，这里。以一些历史前面哈，这边以后的公后改为台湾医疗物品股份有限公司，归卫生处啊，什么卫生署了哈啊管辖。后来公司倒闭给公解散啊，教堂的规模就涵盖初中、国中、毕业典礼、解散官办公室、教堂站、监理站、站、公墓等等，起码建区的所在方面也看那个什么整个以后的其他所在了哈、啊。好，这打包回家哈。啊跟包括在各位知道在什么地方吗？包括在基本上那边起来的海靠要附近的、啊、哦，就是在那个林东里的居民路上，这个都在过来本来有嘛，但是你因为日据时代的时候哈、哦，哎，这东西坐在谁啊？张天师也是从居民路也坐在也是在华丽，这林东里这边家具哈，都是北边吗？哎，幺五几的上面啊？这个石敢当，这个石敢当哈，它在用进修工具上面，进修这里在省外省有的所在，也是大型哈，但是它进修一下。后来这个拱门针哈，拱门针它大拱门针，啊，省外有该设找到一家哈。所以这个地方乾隆时期这一块的是非常，乾隆时期员工一二千人啊，因为我以前做过的省委的省主任哈，他就管这个事情，因为说一他这个描述。那个景象哈、啊，比较到人工的大顶老回来、啊，所以那个地方还有宿舍，你可以看看。但是现在还有这个老宿舍哦，还有这个老宿舍存在，各位去看一下。这个最近拍的照片而已，
这个就是他的照片，还有老夫社区哈，你一来讲会一边都会起身啊，你还好厉害的，一边都可以看一下啊这个地方啊，这草坡草坡，我因为草坡我先看大多少遍啊，暗区啊，然后关照到这些东西，哎，踏上去了对吧？哈、哦，那个地方很热闹啊。好，基本上都是剩下一个宿舍。好，这个地方。好，秦岭公园到南岭地中心哈、哦，这个秦岭公园变成南岭地中心，我想这个还是有历史的，我想这段历史各位也必须要能够啊知道哈、哦，因为秦岭公园中心 BI 就是一场大型景区分析家，哦，你可以看看日本神社哈、哦，这建筑物的基本上属于一些所在建筑物，啊，你大家有习惯哦，这新家旅店这种新家的别人旅的种习惯。他在那个时候在建了五号公园啊，北山公园嘛，扔着你看到那东九山公园嘛，哈、哦，那个地方以前是中山公园，后来光复后以后啊，改成体育场嘛，啊，旁边有游泳池，就把游泳池从下边啊，装这种记忆啊，所以量不够哈、哦，这个记忆的话，以后都不知道那个地方以前是游泳池，因为说了游泳池那边踢机会嘛，啊，这样新的机会要盖在那里嘛，哈、哦，那个地方以前是游泳池，啊、哦。啊，看到还有七点公园，七点公园以前地区听说很大，包括县政府，包括现在的议会，管政务，看到我七点公园来说噻，七点公园看到多少？啊，因为光复后了，爸爸妈妈直接在地管政务，直接在地企业上面，企业做七点便宜，变成七议会，啊，像这些做的七点去工作，啊、那个地方以前通通是七点公园的范围哈，好、啊，啊这个。所以你会发现哈，前阵子不是在盖那一栋大楼的时候，那个新岭五号公园的财产是新岭县的旧财产呐、啊。这边一转好，没有一转好的时候，它的土地所有权人就是怎么样？新岭旧、新岭县周五、周五给成功五号，它过来了呀。所以它是什么？它的产权是新岭市有庐江、沅水、镇后、滨江、东山、江白的市。新压到现在五号公园，它的产权事实上是这些乡镇共同管理的哦。哦、所以这区域的这边外地这边区另外就不管理厅啊，就是爱上银行爱有家爱几口银行要钱给他们啊，就是说卖了口罩以后还要给这些乡镇啊，所以这是顺便跟各位报道的。好，那么那个朱县长就位以后啊，就把这一个西岭公园啊，他又把它啊改建为啊西岭民福新，所以老派人啊七点六千公，七点六六千，但是已经唔在公变成开发新加公园，在新加公园改做五号公园，五号公园以后都改做七点六六千，而且每个做停车场，好、啊，这个改变了哈，说实在也是怎么样，也是相当的快的哈、啊，没有几年就变成这样。好，我想在结尾的时候，有些因为这个我总是觉得说这个比较重要了哈，啊，这个还没改过来哈。我想影响老街发展的因素为何？刚刚我稍微跟各位提到了哈，西上水前两公路，西上水多少前两线沿水起淡地，沿水前两公路，沿水前两线起淡地，这个都有它的时空背景。那么这些因素是怎么样的？我当然是交通是很重要的因素，但是除了交通以外，产业啊很多很多很多因素，我有各位可以讲。再来。毛高伟也建起来非常兴奋哈，为什么？到最后，新岭整个大汉县的县治所在地，新岭的最晚的所在，啊，我们新岭的发展是不是到了瓶颈？是不是也有新兴的公司可以取代它？整个行政区域的划分是不是在重整？其实我们台湾省，你看在日据时代，行政区的划分是非常频繁，几年几次的行政区来划分，因为这些说出来发现了哈，它一定会变化，一定会变化，包括江西和新疆这些变化。这些变化要后两国家重新不要在行政区重新发挥的话，对你在行政上会造成困难啊。所以我认为哈、啊，就是说，可能几年后或许会有这样的一个举动啊。好，荷兰、行政、清朝、日本、国民政府、绿色行政各过来，直接说那带来发现。到这几个决策题，我想长远的来想，你去思考这些技术上的问题，我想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讲了我们从刚刚讲了那么大段，
其实这个物件哈是值得各位思考的。所以我们在面临这样的一个环境，面临这样的一个时空，所以我们必须要怎么样？我觉得你必须做好时间管理，因为时代变动会越来越快，生活和时间割裂会越来越严重。啊，必须要这样的时间，你必须要做这个管理。各位发现哈，尤其是现在的人，啊，你会发现你的时间是越来越割裂的。包括我现在在内哈，啊，上班以后，晚以后还有带孩子，就是在接受孩子的时候，啊，你给我打一电话，他在哈，打一电话，我先生三个月上小学的时候，都有才艺。他说：“拿东西扶我的哈，哦，最后该放哦，这个气象官好办哦，在上面打电话，在上面打电话你晒掉了，不成啊？到底在干什么？这个马车夫啊，啊，没错。所以这种各位，问你怎么样去给他做统整？你怎么样利用各位的时间去做一些规划？我想这个很重要。再来，你必须维持良好的生育跟拓展人际关系，因为你有从前、现在跟未来，啊，你在自己知道啊。”对，我觉得你必须要阅读、终身学习，因为要掌握时代的脉动，应付越来越激烈的竞争。像各位今天来这边啊，就是一种啊，由终身学习的一个很好的一个表现了哈、哦。你必须创造历史，否则你就会被历史淹没。创造历史的话，你的眼光就要能够远大啊，你必须要能够有远大的一个什么啊，一个眼光。哎、对不起哈。欢迎啊！如果说啊，欢迎各位自己在还有什么问题的话，我们可以再继续讨论。那麻烦到大家这边啊，谢谢各位。我们谢谢哦，那个张进来张校长哦。那因为张校长管那个时间管理非常好哦，因为这场是到11点嘛，那现在呢到11点了，还有5分钟。那我想做呢，就是做我们把握机会。那没有人有问题的，要问那个请教张校长。对，校长，这个第六页哈、哦，第六页有一个思马哈、哦，说这个火箭比较理解这个下雨的情况哈。小冷没有意义。那刚刚的校长表示好像颠倒了哈，是硬化是怎么样？是小冷有以小给无以还是怎么样？小冷无意义，哎对，校长讲是小给无意义啊。哦，啊、是硬化还是怎么样？小冷无意义啊。我刚是讲小给无意义，应该是这个文献。没错哈、哦，应该这个文献没有错的，小冷一撇大的创作。我刚是讲小北无机，好、哦，那表示我这个印刷没有错啊，哎，印刷没有错，这个印刷没有错。那个第七页里面哈，他写因为那个高铁啊，这里他写讲了科技，这边的建设是超额发展，1933年，但是后面啊，他上面写到大正9年是1920年时间扩宽，这两个时空上的那个。是说什么问题？是高二八年，就是说大正9年在前嘛，哈、哦，大正9年在前，高二八年在后嘛，哦，开始规划，哦，规划但是没有做，啊，规划在后面嘛，哈、哦，规划在后面。大正9年多拓宽了15米，这应该是大正9年那个地方先呐、啊、哈、哦，那是不是到了8年的因为哦这个时空上，所以可能要颠倒过来，应该是拓宽15米那个地方是没有错哦。那规划就是说，征得文件的时候规划一些街道的规划哈，等、哦、在后面开始规划。所以我在写的时候，可能这个地方没有注意到，哎，可能很感谢哈、啊，你把它指出来。所以可能在时空上有问题，对，没有错哈、啊，啊，因为我在整理的时候没有注意到，所以在时空有点，因为到我是在后面，大部分在前面，所以应该是这个拓宽中午的时候，嗯，先拓宽然后再。对，先拓宽，这个道路是先拓宽的啦，啊，道路是先拓宽的，那规划的时候在后面再做一些整个中间的规划。
华都很难讲。但是注意注意啊，最上面最上面的那个第三点，明治38年的时候是有人在新店演出，年雪以后要安抚人心，他那是一定痛摸你啊，但是好不要出来，我家我一定通知你，他是哪一年去打？还是这场是到这个人机状况的时候，他现场那是过一段时间，所以江河当年啊，江河当年嘛。我是因为叫好像意思，公主在湖是飞天两刀两坠啊，对，哎，首先规划，他规划的你本想想他关注，他现在今年他一定后一年，就是说他那个在等，比如说像高的那个的，或者是哦，现在后一年是哪一个？我当时住的时候，临时当时住的时候，我进行设立了。应该是临时当时搬的，这个人算是那个铁路前线工作人员。年代，对，1905年是前线通车，1901是台那个我们机理设站，还有前线通车啦，所以我前面上面那个名字38年是整个前线通车的年代，前线通车的年代，哦，它整个设立就是个新建皇帝的年代，哦，大概一个落差是落差这样的。名字38年，1905年整个铁路新建完成。那1901年的时候，是我们台新宁这个标售站地下性的拖载，哎，它有前线通车的。还有什么讲？1901年是新路线吗？对啊，所以我这个哈、哦，这个名字38年，这个我不应，其实我不应该都在这个地方讲这个年代，应该是这个年代都不要提啊、哦，这个年代不必提。只不过就是说，放在规划的时候就有这个反馈，说这个地方哈、哦，所以名字，他讲的有道理啊。第七那个地方，名字38年，1905年，我那个年代哈、哦，是他们纵贯线前线工作的年代了。哦，因为那个年代是那个年代，那1901年哈、哦，零度三十四，1901年是那个我们新宁开始设站，那个地方安的前线通车，哎，好、哦，各位还有没有问题？啊，很感谢哈、哦，表示各位真的很用心，指出很多啊，我里面的一些时代比较错乱的地方了哈、哦，因为有时候对年代我比较马虎一点的哈，以后更新对年代，因为必须要关注。但是有时候没有注意到会有这样的错乱，非常感谢。好，这样没有问题。好，那我们就。非常真的很精彩，那个行啊来，都有行啊来哦，内行对上内行的，所以那个不止张校长他讲的很用心哦，大家也都很认真哦，所以呢才有办法这样子聊哦，这样子哦。那我想我今天的这样子的一个演讲哦，只是一个开始而已。那在这个演讲之后呢，我想也开启了各位呢对新颖的很多地方呢有更大的兴趣。那没关系呢，那个张校长大家都知道他在哪边。任教了，如果可能，好的，两位上好不好听嘛？那我相信张校长也很乐意说跟大家在继续进行切磋嘛，对不对？那呢，如果未来呢，大家呢对新颖呢这个历史跟文化呢还有兴趣呢，当然还是可以找张校长继续切磋。那我们里面呢有很多的资料，各位呢也可以依着这些资料呢作为一个基础呢，然后呢再进行呢继续进行发展。那呢，我们再以一个最热烈的掌声来谢谢张校长。休息时间，那大家赶快把握机会，赶快这边休息。好，你好，对，大概就会开一些课程，然后这方面的功夫。